苏拉台风即将远离了，但太平洋上还是很热闹，是不是又有新的台风要生成了呢？交给气象主播宣彤带我们一起来了解。没有错，西北太平洋上热带系统是排排站，目前洋面上已经有3颗台风。来看到，当然影响我们的最强的苏拉台风，在今天下午2点半的时候就有可能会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但是要留意的是这个海葵台风，因为目前各国的模式预测呢，有一部分认为它有可能会往台湾的北部海域来靠近，但是现在各国预测还有很大的分歧。而后头还有一个鸿雁台风，在昨天深夜的时候是已经生成了，但是目前看起来它的预测路径不会往台湾的方向去，而是往日本的外海，对于台湾影响相对来说是比较低的。那么就来看到目前洋面上的这3颗台风，先来讲海葵台风，因为现在呢，它在周6的时候可能就会最靠近台湾的北边海域，所以不排除在礼拜5的时候呢，它就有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同时在礼拜5这一天，它也有可能会增强为中度台风。目前预测路径看起来是会往大概浙江、福建一带来登陆。那么除了海葵台风之外，我们还要留意的是苏拉台风。虽然说它现在已经逐渐的要离开我们台湾的南边海域，但是呢，仍旧是为整个南台湾，包含像是东南部呢，会带来一些水汽的增加。而后头这个鸿雁台风，则对台湾的影响相对来说是比较低一些的。那么最主要影响这2个台风苏拉还有海葵，让他们往南偏的因素，就是因为在这边有一个庞大的太平洋高压持续的增强，而且速度还蛮快的，所以才导致苏拉台风呢，它是有往南的一个情况。另外一个原因就是这个海葵台风呢，也跟着这个太平洋高压有往北的趋势，但是因为这太平洋高压相对来说是比较靠近西边的，所以它才往西修的幅度更大。所以要留意的就是在礼拜5、礼拜6的时候，是不是真的就如预测中它这么的靠近台湾，势必风雨就会很大，尤其它的暴风圈有可能会触碰到北基的陆地，提醒民众真的要留意一下。另外也看到了这个苏拉台风呢，现在虽然已经逐渐的远离，但是它的强度依旧没有减弱，就是因为它没有受到地形的破坏。但要留意的是，整个刚刚说到台东以及屏东呢，因为它的24小时累积雨量，从今天的凌晨0点来算的话，其实已经突破了300毫米，甚至在北台湾，还包含像是在桃园的新屋啊，也都有测得9级的阵风，而且还有可能会出现间歇性的阵风或阵雨。同时还要提醒的就是在高雄等地以及云林、东港这边呢，可能海水倒灌，年度天文大潮会让这水势来得在低洼处容易积淹水的情况。那么在未来几天的天气变化也带大家来看，基本上礼拜5到下礼拜1呢，整体来说台湾都处在一个大低压带环境里头，所以呢天气的水汽呢都是比较多一些的。也就是说，不止午后雷阵雨的几率会增加之外呢，整天可能都会有不定时的阵雨出现。而至于在整个西半部地区要留意的，就是在桃园、台中、彰化这边呢，温度还是会普遍偏高，就是因为背风沉降的原因，所以提醒民众防暑降温工作还是要记得做。以上是这节气象说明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